你身上最没用的功能是什么？打嗝，既不能像咳嗽一样清嗓子，也不能像打喷嚏一样排异物，它唯一的技能就是让你在安静的场合瞬间社死。但更诡异的是，你还没出生的时候就已经在打嗝了。胎儿从第9周开始，每天打好几个小时，一个连肺都还没用上的生命，为什么要做这种毫无意义的动作？答案藏在3亿年前的一条鱼身上。是的，你没听错，科学家发现，你每次打嗝都是在无意识地重复一条远古鱼类的水下呼吸动作。要理解这个疯狂的结论，我们得先把打嗝这个动作拆开看一遍。打嗝在医学上叫颚逆，它的运作逻辑非常诡异。胸腔底部的膈肌突然猛烈收缩，你猛吸一口气，但同一瞬间，声门啪的死闭合，把那口气硬生生堵在半路，气流撞上闭合的声带，发出嗝的一声。一脚油门踩到底，一脚刹车同时踩死，你的身体为什么要执行这种自相矛盾的指令？2003年，一组法国科学家对比了大量脊椎动物的神经发育轨迹，找到了答案。他们发现，人类控制打嗝的神经回路和蝌蚪用鳃呼吸时的动作共用同一套原始硬件。蝌蚪在水里需要同时做2件事：把水吸进嘴里，然后立刻关闭声门，防止水灌进正在发育的肺，让水流向鳃。拆开看，膈肌收缩制造负压，声门同步关闭堵住气管，和人类打嗝一模一样。这不是巧合，这是同一段代码跑了3亿年。从两栖动物到哺乳动物，这套回路被原封不动地保存。胎儿在子宫里打嗝，就是在做同一件事，关闭气道，防止羊水灌进正在发育的肺。这套反射在出生后本该退化，但你的脑干把它压在了最底层，平时休眠。可你一旦吃太快，喝冰水，胃部膨胀，刺激到迷走神经和膈神经，神经短路，脑干瞬间错乱，以为你又掉回水里了。封印了3亿年的远古进程突然被唤醒，你的身体开始疯狂执行两栖动物的水下呼吸指令。尴尬的是，你的鳃在3亿年前就进化没了。那吓一跳到底有没有用？有用，但不是偏方玄学。吓一跳的本质是触发交感神经的应激反应，肾上腺素飙升，全身肌肉瞬间绷紧。这个突发性的神经冲击可能恰好重置了迷走神经和膈神经的异常节律，把那套卡在吸气、关声门死循环里的脑干回路重新启动了一下。但这不是治疗，是运气。有用的时候你觉得是妙招，没用的时候你只是多挨了一下惊吓，还在打嗝。生活里那些流传的止嗝小妙招，含冰水、憋气、弯腰、压肚子，你会发现它们有一个共同点，都是在给身体一个突然的强烈的刺激。至于到底哪个管用，因人而异，试过才知道。所以打嗝这件事儿，本质是你身体里那套3亿年前的古老程序还在尽职尽责地运行着。他以为自己在帮你，只是忘了你已经没有鳃了。除了打嗝，你觉得人身上还有哪些功能是进化忘了删掉的远古代码？在评论区聊聊看。